走。我们看到了，拜登昨天甘冒风险，竟然亲冒险地直接跑到了基辅。当然本来以为说他坐飞机，没有，他是直接坐了火车，坐了火车进到那边，而且事先通知了俄罗斯。好，那大家本来以为说他这个动作是警告普丁，这个动作是对俄乌战争表态，可是不对哦，因为你从布林肯之前警告了中国，连欧盟也警告中国，没错。那甚至你现在在这个中国俄乌的战场上面，我没有想到中国的影子越来越多。到我们看，连俄罗斯大兵吃的口粮，连口粮都是中国人给的。而且拜登闪电访问这个基辅，绝对让全世界都吓了一跳。但是你想说啊，他是要表达对乌克兰的支持，没有错；他要跟俄罗斯呛声，也没有错。但其实他最后的目标是要剑指中国。为什么？因为事实上打到目前已经非常清楚了。宝杰，我跟他讲一个数字。俄罗斯一年的军费大概是600亿，那可是打到现在为止来说，你知道俄罗从开战到现在为止，全世界一共支援了乌克兰1160亿左右的军费，你照理这样打，双方互相消耗，照理这那是俄罗斯一年军费的2倍。这样消耗你应该早就没了。我们去年就讲，不是俄罗斯都打到山穷水尽，各国都评估说他应该没有炮弹，为什么打到现在他还有炮弹？而且看起来的话，他最近还进行一个反攻，他到底要干什么？钱从哪来？所以美国现在很清楚了，因为现在拜登到这个地方，你看前一阵子布林肯警告说，北京如果你提供武器给俄国，你后果要自负哦。然后欧盟的代表也说，如果中国向俄罗真的向俄罗斯提供致命的武器的话，对我们来说是跨越的红线了。他反而都是在警告中国。你看国际媒体反而这里就是说，你看 CNN， 中国和俄罗斯的关系比以往都亲密。那包括说像纽时对抗白热化，重现美苏的冷战氛围，就是如果习近平支持俄罗斯的话，就是冷战氛围要展开。对，所以告诉你嘛，为什么拜登要去？拜登已经说我是代表着另外一方，对，我现在很明显我就要宣告我的立场。如果你中国真的要支持俄罗斯的话，那大家走着瞧。而且刚刚讲的，如果以中国的实力、以中国的 GDP、以中国军工生产的能力，他如果要支持俄罗斯，那这个俄乌战争就会没完没了。当然刚刚讲的，不管是二战或者冷战氛围就会重现。对，那刚刚讲的，那中国真的有支持吗？现在越来越有这个资料，导播看这个非常有趣，而且志忠你说提供的，他连辣子鸡丁炒饭的人民解放军的粮食都在乌克兰的战场上了。对，没错，我们绝对不是说你这个中国支持好像是假，你可以看到，因为我们俄罗斯这次打到目前为止来说，他前线如果这样打，我跟你讲，俄罗斯他虽然是全世界重要产米产这些国家，但是他的军粮在前线是缺的。但是最近为止来说，俄罗斯的军人吃到很多军粮啊！你看，这是一个关注乌俄战争的推特账号弄出来的。他说：“你看，这就是俄罗斯军人现在在吃的。你看，咖喱鸡丁炒饭，咖喱鸡丁，这个绝对不是俄罗斯人的东西嘛？他怎么会吃这个呢？简体字，对，好，那才吃什么？你看。”能量棒，那是葡萄干口味的。Okay. 好，咖喱鸡丁炒饭，然后还有包括说蓝莓干这些东西。蓝莓干，对，也就是说你在开箱的时候，吃的东西全部都是中国的东西。那还有这样，这其实你看中国一系列的东西都有，这是2018年拍的，但是事实上跟这一次的东西非常像。对，也就是说他当时拍出来的时候是说，这是解放军的干粮哦。他当时俄罗斯的网红拍的时候，这是解放军的干粮。对，如果这是解放军的干粮，大家仔细看，这不是就一模一样吗？这不是就一模一样吗？所以显见。现在在乌俄战场上面的俄罗斯人，现在吃的是中国解放军的军粮。如果你连军粮都去了，对，那你还去了什么呢？当然很多东西，你看你这是什么？这什么？军粮都去了，压缩饼干有没有？我们台湾以前的营养口粮嘛，对。然后这个18入侵的这个制热食品嘛，这些都是来自中国的东西嘛。对，你看还有这些罐头，你看。清蒸猪肉的这个罐头，然后还有这个水果的这个罐头，还有红烧猪肉，对，全部都去了。